我们如何能让这棵死了一万年的树，在五天之内开花？疼吗？嗯。疼吗？啊啊！啊没没啊 <laughs> 你到底是喝醉了还是傻了呀？我没醉，但也没傻。那这里告诉我，我就想这么着。 一辈子，可是，一辈子很长的，我顾不起你怎么办？那我卖身给你啊。嗯，一两银子，可好？一两银子。嗯，贵了，要不一个铜板？成交。 那咱们可说好了，嗯，嗯、真的，如果错过你这个小傻子，我会后悔一辈子的。 婆娑树竟然活过来了！来，来了来了！寂了一万年的婆娑树竟然重新发芽了！是啊，真的了！真的真的发芽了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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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真发芽了！发芽了！真的发芽了！的真的发芽了！真的了！的 是婆娑树活过来了吗恭？恭迎树母回归！祭水族妖君喝娜，恭迎树母回归！树母！恭迎树。 我所树得情力浇灌，因爱而生，感知爱侣相残，因恨而亡。难道如今竟是因为他们的相爱，而再度开花吗？何娜，那药。啊。嗯。昨天晚上说的话，你还记得吗？不记得。 还是不记得吗？你大醉时说的，难道不是出自真心？嗯，不记得。哎呀，骗你的！我当然记得了。一个铜板，陆离卖给了柳少，对不对？永不反悔。永不反悔。 走吧，我们去找赫娜。树都开花了，应该可以配置解药了。嗯，走吧。